潮汕砂锅粥，地道的广东人喝粥就喜欢加重料，鲜到没朋友的那种。洗干净大米放煮开水里，加食用油搅拌20分钟，鸡肉加生姜、生抽、蚝油腌制入味，少许的干贝味道更鲜。鲜虾开背，取出虾线，煮好的白粥放入腌好的鸡肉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再次煮开后再放入大虾，再放入冬菜、胡椒粉，最后加点芹菜，这样加重量的粥。